大家给我了一个特别大的惊喜。生日快乐！我准备要许愿喽，等一会儿再告诉你们我的愿望。我的爸爸是一名吉他老师，他对每个小朋友都很用心，他们也很喜欢我的爸爸。虽然感觉爸爸一直很忙，但是爸爸也很爱我们。我特别喜欢爸爸全神贯注地修东西。他说这叫专注出奇迹。所以检查作业也很专注。我的愿望是什么？我现在可以告诉你们了。这是我爸爸和他的乐队。我也喜欢音乐。我的愿望是成为像爸爸一样特别酷的男人，做每件事都要做得最好。